你们好，我是来自花社的主播，我叫林醒，下一首黎明的曙光送给你们，希望你能喜欢。全是一种非常动感流行音乐，在这个期间送给现场的所有好朋友，做好你的要准备，带上你的感情，现场的所有宝贝儿，跟上我的音乐。我只想证明自己，现在这个社会没钱谁能看得起你，生活中的压力它被我化作动力，混了好几年我仍然没有半点出息，感情上的失意它被我看作激励，山盟海誓的爱情那是个什么东西，我不想再失去，我继续努力，可我得到的还是一败涂地，我再一次的激情，我再一次的努力，再一次的我换来又是迎头痛击，当我往前追的时候我会把脉抓住自己痛，我满足了还要继续装傻，我的梦只是一个简单的想法，一些不敢做的事和很多不能说的话，一些很多人都以为是成功的代价，去死吧，吃不上饭还谈什么歪心文化，文化这首音乐送给你们，希望能喜欢。